欢迎收看《地球黄金线》，我是莹婷。通常呢，买了一台小老婆回家，当然是格外的爱护她。这小老婆越看越满意，开了个几年，变黄脸婆不打紧，还开始给你碎碎念了。车子出现了异音，而且车子年纪大了，这种声音出来，你要搞清楚到底声音从哪里出现，你才能够对症下药。今天我们针对这一台问题车，好好来检视一下，到底这个车子哪里出现了状况。所以第一阶段，我们先让这个小老婆碎碎念，我们听听看哦。在发动的时候呢，听说呢它是一起安诺啊，也有怪声音哦。刚刚一发动，我就觉得前面的这个地方好像有点闷闷的，然后有点啾啾啾啾啾那种声音，有没有？没错，它就是有一点点小小的声音，小 trouble 出现了。是的啊，后面我刚听也有一点点奇怪的声音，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来，老塞、小坦，我们来到前方来看一下。刚刚那个声音好像是来自于引擎室哦，引擎室那个声音有点怎么形容？有点像是闷闷的小鸟叫，它不太开心。那 happy 怎么了？没错，其实我们一般的车啊，在使用久的情况下，它有一个东西叫胶啊。胶啊，哦，对，就是这个。是胶啊，这些胶啊，我就得机叮当哎，它这个就是因为我们冷车的时候，其实机油都已经在油底壳的底下，所以没有在一个引擎室整个大循环的情况下，机油不会上来这个所谓的胶啊上面，所以它会有一点声音。这个声音呢，以前早期的车是像今天现场带，这是可以调整的，可以做自己校正。所以以前老师傅的时候调胶啊，这间隙是可以调整。不过现代的车子大部分都是走油压自动调整，可是自动调整的情况下，它还是有一个寿命在。你久了，它周边的机件磨损掉之后，它的声音就会很大声，尤其是冷车发生比例会很高。就是有时候我们开老车自己还没意识过来，想说它就是泥灰高啊，发动就是那种声音。其实那个胶啊有一点锈抖了啦。对，其实间隙过大的时候，你会它会造成引擎的效能会降低，因为它应该要压缩的地方它不会压缩，就可能漏气都有可能。哦 ，so god， 所以它的位置在哪里呢？在这个气门盖的下方。来看气门盖在这里，就是这个气门盖的下方。所以塞就要把它整个拿起来。对，一般来说做调整，如果是这也可以调整的话，那基本大概工时就很快。那如果是像现在自动油压，那个可能就要整个人要拆引擎，才有办法做垫片的问题。哦。所以有可能是垫片，有可能是整个胶啊，可能因为它这些东西它都会活动，所以它会撞击的时候，它久了它一定会打出一个凹痕，比如说像今天这个现场这边就有一个凹痕，对，它有凹痕的时候，真的耶，你在做调整的时候，这个是没有办法去做量到这个厚度的问题，它的表面就不平整，对，不平整，所以它一定会有个间隙，那就变成要后置它。换一个厚一点的，或是整组换掉。哦，你说的后置是把它变厚的意思。对，让它加厚，摩擦的那个地方的空间再弄。没错，那这个声音，如果你冷车一般来说发动大概30秒内，大概声音就会消除掉，嘎嘎嘎嘎嘎，声音就会消除掉。如果它一直没有消除掉，那你赶快要整理车部引擎了，因为它会越来越严重。哦，是。对，没有错。如果你的胶啊的声音不太对了，我们自己要有意识，不要想说放给它在那里叫一叫，都可以开啦，只是会有一些。可能会有一些吃机油，然后会越来越严重，状况会越来越明显。哦，对，我相信耳聪目明的各位观众朋友，刚刚在发动的时候有没有听到小坦老塞一发动，声音不止前面怪怪的，来，后面好像有一点点问题哦。我刚刚觉得那个排气管那个声音怪怪哦，有点漏气的声音，对不对？觉得他的人生没有光明，他很泄气，他好像找不到下一条回家的路的感觉。没错，因为车子一旦使用久了，其实这叫八角排气头段。它前面这一部分会有一个叫石棉垫片的部分，那这一份久了它会粉化掉，会风化掉。那因为高温，它漏气的部分有一部分是这个垫片，或者是下缘有一个也是一个锥形的垫，每种车系的结构都不一样。大概差不多10几20万，大概声音就会出来了。所以刚刚我们听到那种泄了气漏气的声音，气球的声音。对，那这个变得你的车子的回压会不保。那油耗就会稍微重一点点，然后再是车内都会闻到一些废气，所以到时候你在车内有感觉不舒服，对，不舒服，对，然后还有一个声音，这个是隔板的声音，隔板，今天大家现场这个就是刚好破的一个很极致的，上哪找到这么极致破坏的，极度破坏的排气管，这是它的尾消音器的部分，那因为我们在开的时候，它会有一些水蒸气，水是不燃烧不压缩嘛，所以水汽都会最后都会积在这个隔板里面。那这一部分是没有泄水口啊，所以它全部都在这个板子里。那久了，它就会像现场带来这个一样，它会锈掉，然后就因为压力之后它就破了。哦，
对，然后所以就会造成你的声音会不会有那种。好像泄了气球的，对，然后气就从一个松松这样出来的感觉，然后就会越来越严重。你的气越漏越大的时候，你的有低速的反应就会越来越糟，因为它没有回压。塞翁，我要问一下，如果我还是放在那不管它会怎么样吗？大不了就是倒塞啊，对不对？会有问题吗？第一个你可能会被警察拦下来了，因为这个有噪音的问题。因为声音会越来越大声，然后再来是你验车的时候，它会测不到你的废气，因为它都从旁边都散光了，所以你验车也会有一个问题。然后再来是自己车内的话，会闻到很严重的废气味，其实对车子都不好，对人跟车子都不好。对，因为尤其是有开冷气，虽然车内是气密的，可是它还是会有一些。缝隙它味道会上来所以刚刚那个怪声音，你会觉得只是车子老，其实不是哦，可能环环相扣的。对，你要正视哦。今天我们针对这样的议题，带大家一起来听一些奇怪的声音。我们先大家看看车子发生异音可能从哪些地方出来嘞？比方呢，排气管我们刚刚已经厘清了，然后还包括引擎室，刚刚不是一开始就听的怪声音吗？然后方向盘可能也有一点点，有时候会有奇怪的声音在你在使用的时候，甚至在刹车的时候声音出来。所以呢，接下来我觉得光用讲没有意思，来，各位观众朋友，把耳朵掏干净，我们好好听听看啊，接下来这个声音是怎么回事嘞？来，大家听听看。看样子是皮带有一个尖锐的声音哦。这个声音，仔细听会觉得其实蛮扰人的哦。你在车子里面，你会觉得哇，就阿杂心情都会被破坏了，而且是挺刺耳的哈。刚看好像皮带这个地方传出的声音这可能是发生了什么问题呢 ？Money？刚刚那个声音那个我已经发生了不下很多次，是不是？对，因为那个是一个消耗品啦，因为那个就是刚刚提到就是皮带的部分，对，因为我们知道车子里面有好几条皮带嘛，可能我们最常见就是一条正时皮带，然后还有这个我们冷气如果那条皮带断的话呢，你可能就是那个冷气就没有冷气了，就开那个 AC 它就不会吹冷风出来了。那如果正时皮带断的话，你可能连车都不会动了，就要拖车了。那现在有很多车它已经换成那个链条了啦，就没有正时皮带，但是冷气皮带还有一个其他的启动的一些皮带还是有。那它坏之前呢，会有一些征兆，就是你可能会听到那个尖锐的那个声音，就是叽叽叽，有没有？就哇，好痛苦，受不了，牙齿都酸了。它通常是你早上起来要开车暖车的时候，那个声音会比较先出来。那出来一下下之后呢，你觉得好像没声音了，说不定是我幻听，然后车就开走了。那这个时候呢，它继续吱，这种情况下去，大概以我的经验，大概差不多持续个1个多礼拜、2个礼拜了。那个皮带就差不多了，而且它坏了，骗自己它坏了之后会有几个情形呢？因为以前年轻的时候刚听我啦，想说撑一下，我告诉他会怎么样。第一个，它皮带可能会先龟裂。龟裂之后可能会直接断掉，就断了。那断掉之后呢，那个皮带它会打到里面引擎室里面其他的东西，可能会一起换，会坏掉。要换就彻底的换。然后再来就是它一定会把你的沉轴搞坏，就你里面因为它2个齿轮在带动的时候，它会2个转的东西，它有一个舵轮，对，舵轮它如果是那个坏掉，因为它不稳嘛，不稳之后呢，那个舵轮里面有那个培林有没有也会坏掉，坏掉之后那个舵轮换一个是好几千块啊，皮带才几百块钱而已，舵轮是好几千块，所以你那个坏掉的时候一定要顺便就一起把它换掉。那正时皮带是比较难拆的啦。那通常是我们到了一定的公里数，你在保养的时候顺便，因为我现在的习惯就是说，你帮我看一下，有裂的我就换掉。对，因为那个像冷气那个其实不会很难换，一条没有多少钱，如果碰到了赶快把它换掉。那正时皮带公里数到了，不管它有没有断，因为它包在里面你看不到。那反正公里数到了，像我都会提前5000公里，我就一起把它换掉，因为你拖一次车就不划算了。那个钱当然啦，那个钱怎么算？拨算盘好不好？好，不要再骗自己那是幻听了，好不好？开一开声音不见，下个礼拜你就知道很麻烦哦，要打断掉其实大家车子发出异音也不止这几个状况，接下来这个状况题我们再来看，好像方向盘有点状况了，一起来听听看。待会我们听到那咻咻的声音，
如果我们不看画面，就眼睛闭起来听，你会以为那好像是台风天的一个即时的画面，咻咻，有点风声，对不对？虽然是比较小声一点点，可是是方向盘传出来的，发生什么事情了？来，雷尼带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到底是什么样的状况呢？我在使用我的车子，然后方向盘开的时候，在转的时候，咻，安诺啊，对，实际上我们大概看一下这个方向盘的机构哈，它就是我们手握的方向盘，那底下的就是所谓的方向基柱。对，那方向基柱再往下呢，就是齿棒磁条。对，那同时在这个位置呢，就是有所谓油压的介入啊，油压去辅助来帮你推。否则啊，这个轮胎这么重，你光要靠这个齿比去打那个方向盘，你大概会打不动。小姐不知道有没有开过Go卡？没有，那个只有方向握一下，很重啦。对，那就需要油压。所以我们大概知道这几个构成以后呢，我们刚才听到那个声音啊，实际上呢就是从油压系统出来的。那这个油压呢，它并不是像刹车一样，它是属于一个密闭的系统，它其实是跟空处是有接触的，在油壶的部分。只要你里面坏掉的话，空气有进去的话，你就会听到这个声音，咻那个声音。对，那当然我们方向盘打到底，扣哦，这个可能又是另外一个部分。这我今天有带这个东西来。好，我们先研究一下到底哪里出状况。对，方向机的两边哈是所谓的舵杆。对。那这个就是舵杆啊，你看这边推有一个稍微有点间隙。对。可是，在车子里面那么大，这个油压的力量那么大，推下去的时候就空，就有那声音出来。哦，这就是问题就出在这里。对，那东西会坏掉，不外乎就是使用年限到了。对。第二个就是不正，应该我们这样讲啊，就是说，对，使用不当是什么？改装。啊，比如说我这个轮胎，轮圈老车14寸、16寸居多，我14跳16，我16跳18，那我轮胎变大，从215我变到235，那我相对这个轮胎在转的这个摩擦力就会变大，对，那你就是在增加没看机哦，对你就是在增加这个方向基柱的一个负担。所以它的就很容易过度磨损，它就提早挂点，声音就会出来。那一般车现在大概3到5万公里都有所谓的保固。那如果超过的话，当然你就可能要自费。可是，在保固期间，如果你是跟这个擅自变更轮圈规格什么，这可能就没办法保固了。对，就是你回原厂，人家也不理你啊，是你自己给搞成这样子的，对不对？好，所以你在做改装的时候，自己要想清楚，然后跟沙爷也稍微问一下。对，因为牵一发动全身，它毕竟会影响到这些零件的寿命。哦，确实啊，我们在转动方向盘，又何尝只听到咻咻的声音？有时候你会发现你在转弯的时候，不管左转右转，又咔咔咔咔咔咔，而且是规律的咔咔咔。小坦，那又是怎么回事嘞？对啊，因为其实传动轴的部分，因为现在几乎都前传车，那前传车它这个传动轴的部分啊，它变得它的使用的几率很大，对，不过它负责它要转向，动力的输出，所以它里面会有一个所谓的万向接头。万向接头，你看里面是这个样子哦。那一般来说，它这个多都是防尘套先破了，防尘套一旦破了之后，它里面的这些黄油，它就会现场中的黄油，它就会甩出来。甩出来之后，它就没有润滑度了。对，它在转的时候，这个接头就跟类似像这个所谓的一个万向接头，它会做磨损。对，它就会转向。你一旦角度大的时候，它就很规律，咔咔咔咔咔的声音。规律的声音就来自于万向接头。对，万向接头比较容易是。对，几乎9成9都是。那这个部分，如果你回原厂修，这一支可能就要好几万。啊，不便宜。看车系啦，其实我坊间都有一些替换的零件。坊间就可能大概打个你抓一下1/3的价钱。对，1/3。因为主要他们是换两边前后的这个活动的接头。那中间这个铁杆，除非你有受到撞击，这个铁杆是不太会损坏的。哦，所以一样是在转动方向盘，咻咻咻，咔咔咔的声音，它其实出状况的地方不一样，都不一样。哦，那有时候我的车子的异音是来自于我刹车。我们先带观众朋友听听看这个声音，刹车的时候出现怪声音是什么样的？这个就是会让你牙齿又酸酸的感觉。对，然后刮黑板哦，手指甲去刮黑板的声音。对，而且还真的是不小声哎，声音是挺大声的哦。那这可能是什么样的状况呢？在你做刹车的时候，竟然会然后这样很大声的，那是可能什么情况？那一般来说会有这个声音有2个原因，有可能一个是你刹车盘变形，碟盘，对，或者是你刹车皮有做升级的改装，就是它可能会比较属于耐温度高一点的刹车皮，它的金属粉层、金属会材质比较多，所以它在冷车刚行驶的时候，它还没有到达一定的工作温度的时候，它会有这些金属摩擦的声音。对，那一个就是它有一个每一组刹车皮上面都会有一个响片，就是你使用年限到的时候，它这个磨到你的刹车盘。对，这个会有一个响片，但磨到的时候就会有这个声音。
这它会刮到盘子。不知道大家听不听得清？我靠近一点让大家听听。你看，就是这个会响片会刮到。而你车子在力量比较大的时候，就会就是刚刚这个声音它会延长。那一旦这个是刮到这个你就完了，你的刹车盘大概就要跟着更换了，因为它就是等于是已经磨到你的刹车盘了。哦，那就大条的，对，就一次就要一起换。所以你一开始听到一点细微的声音，其实那时候赶快对症下药。对，后面那一条或许可省。对，因为有的是可能技师安装的过程中，它后面会有一个吸音片，有的会不在了，可能你买二手车久了，或那个铁片已经破掉了，或是不哪一手把它搞丢了，所以变成你装的时候，你没有那个吸音片的时候，也会有这个声音。对，所以刹车的时候出现怪声音，在轻微的时候赶快处理。对，就要赶快处理。好，还有一个状况就是我的车子怎么开都没有怪声音，倍儿棒的不得了。但是呢，在我经过了一点低洼的路面或者是一个窟窿的时候，就给我出现怪声音。这什么声音？我们先听听看。底盘有点那种嘎嘎叫嘛，就是你会以为好像车子里面有东西在跟着你，又要窟窿在动，结果是底盘传出的声音。我们再听听看。有没有？就是在通过一些窟窿的时候，来，你打了一下，你也是蛮常研究底盘的哈。我平常开是没事的，挺好的。但是我在经过窟窿的时候就叮当，你就以为车上有东西在跟着你这样动，事实上是你车子里面内部传出的声音。我的底盘出现什么状况了？其实我们刚才看到，就是在悬吊的部分，通常有2个构成，第一个就是所谓的这个避震器，那这个是很典型的麦花臣用的避震器，也就是说，它下面就是这个下支臂。就是这个下支臂，就接着的。对，然后呢，上面就是这个避震器。那轮胎在转向的时候这个会上座是会跟着动。对。那这个如果上座坏掉的话，也会有声音。像这个是比较难转的。依照厂牌的不一样，比如说像30的那些，它是很好转，里面是所用这个所谓的轴承滚珠轴承，那有的是用塑胶橡皮，不一定这看它原厂设计如何。这个部分呢，如果坏了，它的经过窟窿的那个震动声音是空比较沉的，因为它跟这个避震塔成为一个共鸣。对，像刚才影片中我们听到这个比较像有点东西对，没有那么大那种感觉它是防倾杆。什么是防倾杆？防倾杆末端固定在这个下摇臂，防倾杆是一个这样的设计那它用来抑制侧倾，也就是说你在转弯的时候，外侧轮一定会被这个避震器会被压缩下去，防倾杆就抗扭。那它末端就是靠这个我们叫利亚枪。利亚枪为什么叫利亚枪呢？很像那个以前吃的那个李子串一串，然后串一根那样，然后拿起来就吃，千万别吃，长得很像利亚枪的。对，老车就是串起来，用橡皮一圈一圈的串起来。那现在新的呢，我们叫做连杆，link 连杆。你看到这个破掉了。利亚枪跟刚刚这个讲防尘套意思是一样的。它也是对，因为你破掉以后，你里面的黄油就流出来了，那它就得不到一个很好的润滑。你看这边就。对，扣有间隙对，确实所以刚才蹬到那窟窿就扣。所以刚刚那个状况可能比较偏向是利亚枪问题。对，但是如果说你有时候遇到窟窿比较大声一点，也有可能是我还是要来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东西是怎么发生的。这个如果是正常的部品，起码可以用个3-5万公里不是问题。对。那如果副厂的比较烂的，可能1-2万，这个就比较难说了可是呢，一般车还是又回到问题来了。如果你去改装 low down。你的防倾杆角度就被上扬了，那就好像叫你蹲着去做事情，你的膝盖一定会受伤。你就会觉得说这样子怎么做事情？叫你这样跑怎么跑呢？跑不快。所以你低压枪就会变成过长，因为你防倾杆翘起来。对。那如果说你车子 low down， 应该是你荡多少，这个低压枪就要改短多少。对，车子就跟女孩子的裙子一样，越短越好，车要越低越趴越好。对，所以低压枪记得也要把它降低，把这个角度补正。对。那低压枪的寿命跟防倾杆的这功能才能发挥出来。所以有时候真的是问题就来自自己嘛，可能不够了解，可是你又贪心去改装。对我觉得还在改装前要做一下功课。对，确实。那我们刚刚听到那些声音，其实给大家一个参考，那也是一个方向。可能那样的声音是出现在哪里，但是当然要看看你自己的使用习惯可能最后去给筛看，方向可能在那里，可是最后状况呢，摆种也不太一样。可是我知道，就是大家都不希望自己的车子像这个黄脸婆碎碎念有够讨厌的，所以有些新车呢，现在也推出了一算是抑制噪音的科技在车子里头，对不对，巴布哥？
对，其实我们刚刚这样听哈，会觉得说哇，车子真的好多声音哦。对啊。但是如果你买新车，当然你会觉得说，是不是因为它的部件都是新的，所以就车子很安静？其实哈，一台车哈，它其实会发出噪音的部分有很多。车子会那么宁静哈，其实是下了很多功夫哈。我们这样讲，汽车里面大概会发出噪音的，不外乎就几个。第一个，引擎会有噪音。对。第二个，在行驶的时候，路面会有从路面回来的噪音，包括比如说有碎石啦，或者是轮胎接触地面啦。另外一个就是风切声。那大概一般的车子做所谓的噪音的抑制的工程，大概就会从这3个地方着手。那我觉得风切声哈，其实我觉得它最困难，因为风切声的部分哈，它其实跟整个空气力学有关。对。它在整个车子设计的时候，在原始设计上面，它其实就会影响到了。所以像我们看最近 G37的那个 Coupe 发表，它就特别强调说，它的车子呢，包括在 A 柱的形状，还有包括它的这个后照镜，都经过空气力学的最佳化，这里面产生的风切声其实很小。其实有时候我们会开有些车哈，它在正常情况下市区开都不会有声音，但时速高一点，然后或者下雨的时候，整个空气还有那个雨水的在车外流动的方式不一样的时候，那风切声就造成了。有比较新的、比较高阶的车，它用所谓的主动降噪。什么叫主动降噪呢？比如说现在，如果你常搭飞机，现在很流行一种耳机叫抗噪耳机。对。那抗噪耳机就是你在飞机上会有所谓的背景音在轰轰轰的。那你用抗噪耳机呢，它基本上它就是发出一个反向波，把那个噪音的波呢2个抵消。那这个科技也可以用在汽车上。太神奇了。简单讲，它有一个麦克风。麦克风是在吸收、在听取、接收那个所谓的你的背景音噪音。对，然后它经过计算。去产生放出一个声波，然后跟那个你的那个噪音的声音刚好抵消，然后抵消的时候那声音就变小了。哦，那这种车你说会不会在很高级的车上面才会有？不会。其实我像阿扣就有这个。哦，真的。对，所以其实它不是，它一般在所谓的非豪华级距里面的高阶车款以上，就很多时常会看到有类似这样的这种主动式降低噪音的设计。对，确实啊，那也很多这种高价的豪华车，或者是充满性能的车，它甚至就是双层玻璃，尽量让你呢这个声音不要干扰到你行车的舒适度哦。那等一下再休息一下。当然，我买一台车，希望我这个车子可以延年益寿啊，哦，越开越久越好。但是有时候大家有一些养车的迷思，可能会害了车子减少它的寿命。那我们要怎么样来避免迷思呢？马上回来。观众朋友常常问我们一些爱车的保养问题，我们也帮大家汇整一下。这样子保养你的爱车，到底是丢啊不丢啊？我们来看看一些迷思咯哈。很多人都说车子真的是没败啦，标配怠速熄火给我。问题是我在塞车，你一直给我怠速熄火，我很怕引擎会受损。还有油箱见底才加油，为了省油，那干丢。上路之前呢，很多人会原地热车啊，或是轮胎的气给它打饱一点，为了省油。还有呢，常常的车商都说你5000公里该换机油，这些到底林林总总的哪一个是对，哪一个是错？是而非，而且呢，各方说法都有。我们今天呢，趁这个机会好好来厘清一下。比方说怠速熄火好了，是标配，你的车子让它跟它美败哦。可是很多人说，我才不要怠速熄火嘞！我停的时候，我决定要让它熄火，它才熄火嘛。那为什么他自己要去做动？那万一塞车，车子这样停走，这样引擎不坏才怪。有些人就是这样想，对不对，巴布哥？对，其实我从会不会坏这件事情来看哈，我觉得不会坏。那但是你可能有些人会觉得说很麻烦，比如说有些怠速熄火之后就会没有冷气。好，那当然有些设计是它还是会有冷房一段时间，比如说2分钟或3分钟，但是大部分的车子啊，这个功能其实都是可以关掉的。哦，像比如说这个画面上，这个应该是 BMW 吧，它才会在那个地方。哦，那我们讲说怠速熄火要把它关掉的时候哈，还有它把它启动的时候，到底会不会伤车？很多人在问这个问题哈。其实我认为它不会伤车的原因是，因为它整个的机构设计其实都跟一般的车不太一样。一般消费者会以为说，如果是这种引擎自动启闭怠速熄火的功能，是不是跟好像我一台车没有这个功能，然后等到一红灯的时候我就赶快熄火，然后快要绿灯的时候再打开，会以为是这2种情况下来对照，其实不完全是啊。因为只要你有标配这个怠速熄火功能的车子哈，第一个它的电瓶就不太一样，对，因为你的电瓶的负担会变得比较大。另外一个它的整个引擎监理的机构也不太一样。我们讲说它其实怠速熄火的时候，
它在整个车子在启动的时候，其实它监控很多部分包括你现在的气缸、气门的位置活塞的位置在什么地方，其实它都有计算到的。对，什么地方该喷油，什么时候不该喷油。因为怠速起火，它一开始设计出来的起点是为了要符合法规的设计。因为我们讲说，其实现在欧盟的法规规定越来越严格，而尤其有些欧洲国家，它的税，甚至呢，你这个车能不能卖，你要不要缴碳税，就是说它有一个扩大，你的碳排放呢，如果超过这个扩大，你还要去跟别人买碳排放的这个扩大进来。那你当然有推出一些车比较省油的时候，你就可以去卖一些比较耗油的车。那比较耗油的车呢，因为它的税的收益比较好。所谓的油耗测试标准就是它规定在一定的时间之内，你车子就开始开，有开到比较快，有开到比较慢。那欧盟的测试法规里面是有一段车子的时间是停下来的，那这停下来的时间，如果你有标配这个怠速熄火这个装置的时候，那时候车子的整个引擎是 shut down 的，所以那时候就完全不会有任何的油耗，也不会有碳排放，所以你在整个测试的结果里头，你就占有优势。除了达到这个所谓的节能跟耗能的这一个好处之外呢，它另外一个这个整个复杂的机构就是在克服不能让车子坏掉。不然我做一个东西，然后拿到一个好处，那车子坏掉了，对啊，那不是白搭了吗？所以它整个怠速熄火装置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协同的机构的运作方式。并不是你传统的车，我遇到红灯就把熄火，然后绿灯就开了，完全是不一样的作用机制所以大家可能这个迷思可以调整一下。那还有很多人就说我真的是要省油，油箱给它搭建到底，已经完全不能再开的状态下，也不用这么省吧？这好像会伤车，是不是啊？对，没错。其实这个汽油帮浦其实有两种形式，一个就是像我现在在现场这个是泡在油箱里面的，它用汽油去降温，然后去润滑。那一种是外挂在车底下的，其实欧系车其实蛮多都是挂在车底下。那其实为什么不要让它见底？第一个见底，你这个帮浦会吸到水汽，其实加油枪里面多少都会有一些水汽，对，就空气中会有一些水汽，所以这个滤网会吸到水之后，你的帮浦可能就会作动不正常，然后你的燃烧效能就会变差。那然后再就是它帮浦没办法散热，它的寿命就会变短。其实这个帮浦很难换，因为它是埋在油箱里面，有的车上面没有预留孔，所以你就整个油桶要拿下来，拆卸下来之后，你才能够更换这个帮浦。那其实我们一般开车习惯最好还是不要让它亮灯再去加油。其实现在加油站很方便，满街都是，对，千万不要因小失大，因为换帮浦这个动辄破万，而且汽油帮浦如果坏掉，就是整台车都不能动，而且这个是没有办法去预防的。它有可能是你今天去加油站，你一熄火，你开进去都没有问题，你一熄火再发不动了，对，完全没有征兆。那你有时候还真的搞不清楚到底哪里出状况。对，然后你放一阵子你可能放个半个小时，它冷了，它那个马达里面那个，对，它就培林就没有那么紧了，它就可以作动，所以它又可以开，你开一小段，它又停了。而且一般也不要空油箱停在家里面停太久，因为油箱如果空的话，里面会有水汽。对，你会生锈。对，你汽油只剩一点点，那个水里面都有水汽，你的油箱会比较容易生锈。因为你开车就是要吃油的，你在省那个油，对不对？其实我觉得有时候不是省是懒，忘了去加懒了，使用习惯。但是呢，不同的品牌呢，因为它泡在那个油桶里面，其实它可以散热嘛。对。但是不同的车子的寿命也不太一样，有的是就是同样很懒，但是你开不同车，对，有些车会出问题，有些车不会出问题，对，就是它设计。因为这个就是亲身经验，我以前开的车就是像这个。你要承认你就是那个懒人吗，爸爸哥？因为我其实大概都会开到大概就是油灯亮才去接。对，像之前我一台那个335就是它那是设计的问题，就太上面了，油灯亮那个其实就坏了，就泡不到，它就过热就挂了。就整个坏掉了。145度，万把块哦。对， 3万多，我记得换3万多。换的时候好麻烦哦，像你要等油开完，它还要拆后座，对，要拆后座很麻烦。所以这件事情大家就是要记在心里啦，对不对？开车怎么好像我们都很有经验，久病成良医。大家不要这么懒惰，好不好？车开久了都会换到这个东西，都会换到，一定会。就是因为你太松懈，觉得说今天有点懒懒的，然后就没去加油。其实不要让这个油箱见底，会是比较理想的。那还有一个状况题就是，其实也很多人在热烈讨论，就是我这个新车买了，我到底平常开出门，我是不是要先稍微热车一下？但人家说科技也已经进步，也不需要这样热。到底热车这个概念还要不要持续呢？雷尼达？其实老车我们就会讲到说热车哦，那当然这个热车跟最早的这个化油器是有直接关联的，因为那个时候车没有热起来的话你不顺，然后后来有自动风门了你就不用再拉风门。
可是话又说回来哦，热车的概念不是只停留在这个所谓的静态热车。我们讲在一台车哦，有那么多的机械结构，包括4轮驱动啊，或后轮驱动。那有些这个差速器里面甚至都有油。我们这样讲啊，为什么它要有油？它一定特别 care 它的润滑。对。那这些机件呢，也有都和这个所谓的热膨胀系数等等这些考量。也就是说，热车的概念啊。一颗引擎，当你启动以后，最快它大概需要13秒到15秒，油才有办法从油底壳完全打到这个缸头的部分，就是刚才我们看那个胶啊、摇臂那边。那如果要让它能够在引擎里面整个循环的话，至少也要超过30秒。所以这个是我认为你起码要稍微暖个1-2分钟。除非你的车认为说啊，反正我开5年就要换了，我就不想管它。不管下一手人的心情。那如果你还打算开的长久一点的话，我是认为这个所谓的静态的暖车是有必要的。对。那再来一个所谓动态的暖车哈，比如说像这个，那你有在玩这个 4x4， 你就知道了。我们有那么多的传动轴啊、差速器啊，我车一开出去，我不应该是说马上就大脚油门，我应该顺的。有一段距离比如5公里、10公里，对，让它这个温度慢慢的上来，慢慢上来，我再把车速提升上来，不要说哇一下下去油门大脚油门就开始呸了，这其实是蛮伤那些肌腱的，除非有人挑衅。你不要这么抽到，好不好？把你凶。那再来一个就是说，现在的车很多的车都是做这个所谓的小排量，然后呢涡轮高增压的引擎，然后去拼它的这个油耗表现，这种车温度也蛮高的。对，在你要回到家的时候，大概提前个5分钟、10分钟，你就慢慢开了，不要一路一直刹到家门口，瞬间你就熄火把车停好，这样也不行。对，我认为对那个自然的冷却，让它慢慢的降温，这个可以让你的车子延年益寿啊。对，逻辑上不难理解，你就是让它慢慢的 warm up， 然后慢慢的冷却，在逻辑上很简单的。是因为一台车它的这个其实跟我们人蛮像的我们人有心脏，车子有引擎。对。然后呢，我们的这个车子的悬吊就好像我们人的脚的关节，坏一定都是从4只脚开始坏，然后最后是引擎。但是我觉得既然人都要保养了，何况是车？对，好，所以你也不需要太虐待它，对不对？好，就突然激烈的去操驾它，那也是不太好的。那很多人有个迷思，就是说我胎压打薄一点，就是为了省油啊。这个胎压对很多人而言，其实大家搞不清楚。胎压这个东西是一个很深奥的一个学问。刚才雷尼亚讲说车跟人一样，对，可是接触地面只有那2双鞋而已，就跟我们的轮胎是一样。你的车再厉害再猛，你接触地面就是那4颗轮胎而已。那胎压有时候到底要打多少？比如说我们前驱车，我们有个概念，前驱车它的引擎最近在前面嘛，前轮驱动，所以你前面的气可能稍微要打薄一点，那后面可以少一点。那后驱车有时候你要考虑一点，就是说你要这个车去做什么？比如说你要去甩尾，那你后面可能要打薄一点，打厚一点。那如果是你平常就正常使用，那你前后可能是差不多。然后前驱车的部分，那如果4轮驱动可能也差不多。但是你要看我们门打开旁边不是有个贴纸吗？那个贴纸其实很多人不会看，他只会看第一个。其实它有显示说，你如果是载几个人，你大概打到多少？那在行李多的话，大概达到多少？然后还有就是你平常在开车的一个习惯，你要注意。其实我觉得最好的方式不是照那张贴纸，那张贴纸可以参考。对。但是我们还有冷胎压跟热胎压。那通常对你还有气候的变化，因为台湾有时候很热，那到山上可能又很冷，那你光靠那张贴纸去打那个胎压，有时候是不够的。而且要有一个习惯是，你如果固定是出门前量胎压的话，那就都一直是这样子。那如果你是行进间到某个地方量，那你就固定这个样子，因为冷胎压跟热胎压会有差别。有时候你说，怎么一下胎压又膨起来了？刚回家出门的时候好像不一样，要注意这个问题。那胎压的话有一个基本说，如果你打太多，那个轮胎会变成尖型的。对啊，它比较这样尖起来。那它磨的时候会怎么样？就只磨到中间，就是吃胎。那如果你是打的比较不够的话，压下去，像我们 off-road 有时候为了要抓地力够，可能会把胎压卸得很低，卸一点点，对，卸的蛮多的，然后剩下它接地面积大。可是那样子你在平路上面开的话，它可能就磨2边，那个轮胎就旁边会垂下来，磨到胎壁。那所以你正常行驶，就是说你通常载人的时候，最好的就是完全接地的那个面积。还有就是如果你有去做一些改装的 cam bar 之类的，就是角度的话，那它其实也会有一点点吃胎，你就要换轮胎要换的比较勤一点。对，这个也是蛮重要的。所以其实这个胎压其实大家也要斟酌，最好也不要去动它。如果你真的没有那么理解的话，它有时候会惹来一些麻烦。那很多人也是很困扰，就是我到底要不要换机油？车商是跟我说，大概每5000公里换一次机油。可是有些人就觉得这是不是油商的阴谋了？5000公里我去看起来又还好啊，什么时候要换？到底？对，其实我觉得这个机油的问题要看我们这个使用的地方。像台湾本身就是一个潮湿比较空气湿度比较大的国家，我们的空气湿度呢大概是这个
美国的2倍，然后大概比日本还要再多差不多1.2倍左右。也就是说，我们的湿度很大。那这个机油的酸化跟劣质化呢，主要看我们的这个使用环境，比如说台湾的红绿灯特别的多，车子经常的走走停停，然后在市区呢温度就容易上扬。其实我们的用油呢，这个条件啊，相对就比国外还要更为恶劣哈。那我们看到这个漏油啊，如果说你觉得原厂建议你是1万，可是你车商又跟你讲说是要5000，那你到底要相信谁？对啊，我觉得你相信自己的眼睛，你去看。如果你真的漏出来的油啊，就是很顺啊，它流的这个速度都很顺的话，还蛮轻的，那我觉得这样条件是 OK。你又漏出来都有点稠稠的。那种比较浓稠，然后味道5000以内你都可能还可以闻到味道哦。你如果闻到那味道就有点臭臭的，那不行，你真的就不要撑了，不要拖到1万。那像我们在玩车的时候，我们当然车子里面就有改装这个监控仪表，比如油温、油压。对，我配山路啊，一整趟这种激烈操驾的时候，我发现它的油压掉很多，那就表示这个油其实品质并不是很好。真的好的油哦，其实它的这个油压还蛮稳定的。因为但是不是说每个车都有这个监控仪表可以去看，所以我就建议说你可以用眼睛去判断。如果真的不行的话，那你就是提早换。因为在我修引擎、主引擎的时候，这种常换的引擎啊，真的我们拆开来里面是干干净净，而且亮的，对，是亮的。然后那种有些欧机上比较懒，用那种199那种那莫名其妙的油，最便宜的油，对，台湾的油啊更夸张，台湾的油大概有400-500种可是全世界登记在案的油才300多种品牌而已，到底哪里多那100多种品牌出来？对，就是调嘛，有些人会去调，那在合法范围调，所以可能对你车子影响也不太一样。那我们再休息一下，等一下回过来讨论。那当然希望自己的车可以开得长长久久，奶超好懂。那等一下请达人帮我们推荐，如果你的车希望买了可以开个6年啊、8年都不是问题的话，有哪些推荐车款呢？马上回来。买了一台新车，自然希望它能够长长久久的陪伴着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娶到一个可爱的小老婆，又没什么脾气，又好照顾，甚至维修上面也不要花太多钱呢？我们来看看美国的这个研究调查机构所做出来的一个调查报道，告诉我们说，如果以小型车来讲呢，它的题目呢就是以最低的这个养车的成本，加上呢事后你要卖掉车的保值度来做评估的话，小型车呢 Honda Fit 可以考虑，那豪华小型车则是奥迪的 A4， 中大型车 Lexus 的 ES 系列呢，在评价上面是蛮高的。 SUV 就是在这个 Honda 的 CR-V 以及 Hybrid 车款像 Toyota 的 Prius， 其实这些车呢，保固年限呢大概5年，其实呢其实 CP 值是蛮高。如果说要以请来宾来帮我们推荐的话呢，体质强健，然后可以兼顾性能，然后妥善率啊，还有维修成本也算在内的话，小坦你怎么推荐呢？小车我还是选 Fit 啦。Fit 评价真的很高因为它其实比较年轻化，它其实除了你买的成本稍微高一点点，那你事后在卖的过程中，其实你可以得到蛮多的，因为你的折扣下你可以做一些改装的套件，你才可以拆下来再卖给别人。所以我觉得这 Fit 因为它安全系数也高，对，所以它的成本基本我觉得5年内，如果我再买新车的话，我会买 Fit。那如果 SUV 呢？SUV 有可能就会选比较运动性高一点的CX-3，就它有一个比较亮眼的外形，然后它虽然改装空间不高，可是它的操控性我觉得应该会比高底盘一点的 SUV 再好一点点，对，而且它这个适合家庭主妇啦，因为高度刚刚好，然后又有一个掀背的车厢，其实放东西其实都很方便，是方便的哈。那如果妈妈要来接送家庭用途的话，其实女生开也不会觉得过度的高，高度其实出来是我觉得是刚刚好的，算是也相对好驾驭的，对不对？那如果像我要问雷尼大，你一定是重视底盘嘛？如果零组件底盘，那你后续维修这些都要评估进去的话，你怎么推荐？小车的部分跟小坦一样，还是因为是 Fit， 是不是？对，因为我会特别讲 Fit， 是因为 Fit 是一个比较近世代、比较新的车型。因为在同期对手里面，那很多都是比较早的车型，然后只不过是外观稍微修改。对，我觉得 Fit 是比较新的。不过相较于其他日系车款，它的价格就稍微贵一点点。对，那我现在就特别解释这一块哦。早期的 Honda 我可能就不会推荐了，我指的是这个1990年代的那个把那个框条拆开来，那个 Sport 点哦，不知道是师傅在打瞌睡还是在赶着加班，那距离还会不一样，然后还有那个焊条，对，在外面。
可是现在的Honda品质真的很好，对，那即便是我们在摩托车的部分啊，那防锈啦、电镀啦，那都真的都比其他品牌还要好很多。尤其是它的这个，我特别推荐这个休旅车的部分，我是推荐 CR-V 啊，当然也是 Honda 的。那我从一个不同的角度来探讨这个问题啊，一台车你如果设定在5、6年，请你考虑一下你的使用。使用的还有哪些人？比如说你要载小孩，对，我那时候买了一台车，结果呢，正好跨越我小朋友的这个成长的青春期。国3的时候，大家坐哇7人座多棒啊，全家出去玩。才不到3年，我们家的人全部从160几变成180。你们家人都吃了什么啊？长这么大。我跟妈妈也是，爸爸妈妈也是变宽了。我们整台车就 low down 一出门就 low down 在那。自动降车身。然后这几乎都快没有悬吊。所以我讲一个不同的角度，我就是说5到6年的设定呢，除了我们考虑这台车的维修保养各方面品质好不好之外，你的用车的需求会不会改变？对。你载的家人还是你上班地点有可能变了，或者怎么样，这台车适不适合？那休旅车的话，真 CR-V 从1995年到现在已经历经5代的演进，对。然后引擎现在是用小引擎，就是高增压涡轮，我觉得经济效益上真的很棒，还不错，对不对？哈，其实回过头要看自己实际的需求。如果你家里人口数没那么多，你也没这个问题了。那你们家人没长像雷尼那么高大，也没这个问题。如果像我一样娇小，也还好。但是如果你很 concern 是后续的保养、维修的成本，那你可能要听听看不一样的面向。那Money你怎么推荐呢？其实那个刚刚 Fit 边推荐掉了哈，那我就换一个，推荐那个 Yaris， 就是万年神车 Yaris， 不太会坏。为什么这个车那么好呢？因为当初我一个朋友他买了新车哦，他开了好几年之后，结果中古车价，他车也没什么在很固哦，就一般正常妈妈使用。那卖掉的时候，那个车子跌了还不到一半呢，那个价钱，他至少开了快5年了。然后后来大家还抢着要跟他买，然后再来就是说这个小鸭其实动力是就还好啦哈，操控也就是这样啦。可是我觉得它最强的强项就是说，它第一个它省油，然后再来维修的成本非常低，然后再来就是它几乎你只要帮它加油保养，没什么东西会坏。那修车师傅看到都摇摇头啊，这赚不到。对，这个车只能够赚一点保养费这样子而已。所以这个车我是蛮推荐，如果你没有什么欲望的话，只是要一台车代步的话，其实这还是一台很好的车子，也不会造成你太大的负担，而且开出去我觉得也外形也蛮可爱的这样子。还算可爱啦。SUV 呢？现在大家很夯 SUV， 怎么推荐？因为 CR-V 被推荐掉了。你就是要跟人家不一样，你真的特立独行所以呢，我就推荐那个 RAV4 这样子。RAV4 对 RAV4， 因为 RAV4 以前被人家诟病的就是那个四速的这个变速箱啦，说万年4速变速箱。可是这一代新的这个出来的这一款呢，因为它是比较美规造型，有没有？而且它这一次，因为我这个有开过，它的那个底盘啊，跟之前的其实我可以讲说它加强了蛮多的，在转向各方面。不然说实在话 ，Toyota 这些车以前是开起来就是说能咻啦，跟那种好像在开船有一点点类似。但它现在这个新款出来之后啊，它的底盘我觉得更接近那个欧系车了。然后再来就它好处也是耐操，用不坏，而且它的造型其实也不会说真的说太过时，我觉得这个至少撑个10年开出去，我觉得都还 OK。对啦，Toyota 的车你不用怀疑啦，真的可以开很久。好，那爸爸哥你都推荐了。其实车子品质要好，妥善率要高哈，大概有2点。第一个就是它的零件的耐用度要高，对，第二个就是它机械结构简单，那你越复杂的东西，当然坏掉的几率越高嘛。那我推荐呢，就推荐 Vios 好，我觉得这个车就是典型的买菜车，它是这种所谓的3厢设计的。那这个车也是一样哈，它的机械结构也不会很复杂，那这个车基本上就是。你会有些大部分开这个车的人，包括开前代的人，他接下来还买这一代，因为他而且一开都开10年，他觉得说这个车就开不坏，那我觉得以日系车来讲，当然就是日系车跟欧系车，他们在所谓的制造规范上面来讲，要求的确不太一样，所以很多日本车，大家在台湾呢，好像大家都好像讲一讲，好像没什么优点，但最后都还是跑去买，大概就是为了。就是它整个你买了之后，你后续大概都不太需要去伤脑筋。对，真的。那 SUV 的部分呢，我推荐的其实是 CR-V。那我自己2位哥哥分别都需要开休旅车的时候，他们分别去买了 RAV4， 也去买了 CR-V。那2台车其实我都推荐了。简单讲，就是因为我有时候很多朋友问我要买什么车，我大概都会推荐他买双田。有2个原因，第一个他们品质真的很稳定，第二个是。就算有问题，他们整个后勤的体系在处理这个问题，算也很有效率。对。那如果没有效率的时候，我就要出来瞧。
那就会增加我的负担，所以我尽量就会选这种比较省事的。但最近呢，我大哥呢去开 CRV 去保养，他就跟我抱怨，那刚好我的车，我的 Macan 呢，最近要做4万公里保养，他的 CRV 要做6万公里保养，都算中大保养这个 timing 哈，他花的钱跟我的钱是差不多的，而且他说，我还要特别看黄金线哦，你们说保养的时候要给你一个单子哦，上面写很多东西要划掉，维他命都划掉，最后算出来的钱9000多块，他说没有划要13000，然后我的车子呢开进去。我都没有特别讲什么东西，当然他们还是有给我打折，但是我曾经有讲过，我其实第一次去我也没有打折，几千块，那我这一次算是做大保养，项目还比较多，我这次总共花11000块，那大家都觉得说很难接受，说2台车的车价差了2倍到3倍，对呀，怎么会是这样？所以我们最近在研究这个话题，那我觉得呢，的确很多，我包括在网络上的论坛上面，我发现很多网友在讨论这个事情，都觉得说。好像保养车子有越来越贵的感觉，就是有那种什么万物齐涨，然后呢就是薪水不涨的这种感叹，就觉得说这个车虽然不会坏，但是总是要保养吧。对啊。那保养的费用怎么会越来越高？以前国产车大家都觉得，即便是上接近100万的国产车，大家也会觉得说，好像就是5000块，它痛处理。好，应该不是接近1万块这种感觉嘛，所以。我觉得这个车虽然 CRV 我现在是蛮推荐的，但是呢保养费你要不要改推荐Macan 好了？相较来讲了，不过入手价是差很多的，差好几倍了，对不对？好，大家还是评估一下咯。等一下休息一下，现在很多车子都有那种 Push Start， 有没有？很多人说我车子如果开到一半，万一误触了那个 Push Start， 到底会发生什么事情呢？等一下好好来讨论咯。这个问题可能很多人没想过哦，其实还蛮特别，因为车子现在不是很多是 Push Start 吗？当你车子在行进间，你如果误触了 Push Start， 会发生什么事情，巴布哥？应该不会发生太严重的事情哈。那到底会不会停？会不会熄火？我这样讲好了，其实每一台车的设计都不太一样。那现在所谓的这种 Push Start 哈，它简单讲，它不是一个机械的结构嘛，它是一个电子式的。那比如说有些车呢，它按的时候呢，比如说我们在正常开车，我们高速公路上开哦，不是你自己去按，比如说旁边有一个小朋友就去按了，怎么办？其实大部分的车哈，现在都有防呆设计，你按一下它不会怎么样，它不会怎样，它不会停，对，但是你如果他说你是防呆所以不会停，但是如果我真的要它停的时候怎么办呢？我真的就有一些很特殊的紧急的情况，我需要它停，这时候有些车是要多按几下，有些车是长按不放。一直按着，对，就像手机硬要关机的时候，一直按着，但是按了之后它会熄火，对。那你如果让它熄火的时候，其实下一个关键来了，车子我们知道说车子引擎在运转的时候，其实有些车子哈，我们这样讲，你踩刹车上坡，有时候你如果那个引擎熄火的时候，那个油压不见的时候，你刹车辅助没有的时候，那还有方向盘也是一样。对。但是高级车里头哈，我知道了有好几个高级车品牌，其实它就算在熄火的时候，它的方向盘，因为它现在是很多是电子式的，它其实就不太会有这个问题，因为它不用打油压。对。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它刹车力道还是在哦，不然有些车你要死命踩，它开始就惨了。对。你知道死命踩。那另外一个还有现在很多电子的排档嘛，比如说宾士的现在都是一个小杆子嘛。对。那你按一下是 P 档啊，P 档就是让车子整个好像卡住嘛，对不对？但是你在行驶的时候按 P， 它会跑出一个画面说现在不能按 P， 对，所以也不会出。基本上大致上